好，我们今天要玩什么呢？要玩小熊叠叠乐，还是玩森林乐园？森林乐园。好。哇，一样会有说明书，还有这长得很像坦克车的齿轮耶。哦，不过它是柱子哦。这些都是森林乐园的配件，啊，里面还有这个题目卡。那我们第一个游戏叫做森林的模样，是一个人就可以玩的。好，那也会用到就是这40张的游戏卡。那我们开始玩之前，你先看一下这游戏卡，它画的是平面图哦。它这个脸代表小朋友从哪边看？对，那看到这个是从哪边看？答对了，那这个呢？从上面看哦，很好哦。那请你拼出像这样的积木。我它是慷慨的车子。我要玩它，它也会给我玩。会哦，会。哦，好，注意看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是不是对的答案哦。翻过来，真的耶！它要拼这样哦，要注意看哦。有烟囱。哦，好像烟囱哎，对对对，很像烟囱。哦，对，然后从侧面看哦，检查一下是不是一样的。侧面嘞，好，我们来看看答案是怎么样。噔噔噔噔，好对了，真的耶！注意看它怎么拼哦。正面看起来是这样子，正面看起来，对，它是靠这里哦。我们来看看哦。答对了，耶！好，第二个玩法是小鸟飞高高，一人拿一只小鸟，然后轮流选积木叠高，然后看谁的小鸟站得最高哦。好，你先选你要的积木。然后换我要选这个。滚。好，滚。那我拿一个袜子。好，换你。我要积木。一定这样子就放好了，然后放小鸟。我稳住了。我现在要玩的是，我说你弹，我先说，然后再换你说我啊。先放2个木棍，然后换你说下一步要做什么，然后我来做。把黄色的长条形放在上面。放在什么上面要讲清楚？放在木棍上面。对，平平的。好，换我讲哦。把粉红色的房子放在柱子的后面。木头的正方形放在黄色的正方形上。黄色的积木。黄色的积木。这样子。对。现在把小鸟嘴巴朝右边，然后放在红色三角形上面，嘴巴朝右边。好。